香港大埔今天下午出了大事，那火勢簡直了。鴻福苑那邊一棟樓外面的竹棚架起火，然後整個事態失控了，最後升到5級火警。這可是香港回歸以來第2次發5級火警。到現在為止已經確認13個人沒了，15個人受傷，其中還包括一個消防員殉職。說實話，看到那些現場視頻真的挺震撼的。什麼是5級火警？你可能不太清楚。這麼說吧，香港的火警分級制度裡，5級是最高級別，意思就是火勢完全失控，迅速蔓延，濃煙滾滾，高溫難耐，傷亡人數還在不斷增加。上一次香港出5級火還是2008年旺角那個嘉禾大廈，這都過去17年了。所以這次鴻福苑的火真的是相當嚴重。事情是這樣的，下午2點50分左右，鴻福苑鴻昌閣外牆的竹棚架起火了。一開始可能大家還覺得問題不大，但你知道竹子這玩意吧，易燃啊。加上當天香港天氣乾燥，天文台還發了紅色火災危險警告。火呈風勢直往上攻，10幾分鐘後就升到3級火警，半小時後又升到4級。到了傍晚6點多，整個事態徹底失控，消防宣布升為5級火警。你想想，從下午3點不到燒到晚上8點多都滅不掉。最恐怖的是什麼呢？火勢從最開始起火的鴻昌閣迅速蔓延到旁邊的鴻泰閣、鴻欣閣，最後波及了整整7棟樓。現場那個畫面真的就像電影裡的場景一樣，火光衝天，濃煙密布，整個屋苑陷入火海。有居民說，感覺就像火山爆發，天台突然噴出巨大的火舌。還有人描述看到着火的竹枝從半空飛下來，像飛彈一樣。現在說說為什麼這場火會燒得這麼大？關鍵就在那個竹棚架。鴻福苑是個老屋苑了，樓齡超過40年，正在進行全院的外牆維修工程，所以8棟樓全都用竹棚架圍起來了，外面還包着尼龍防護網。你想想，竹子本來就易燃，外面再裹一層尼龍網，這不就是火上澆油嗎？一着火，整個就成了燃燒加速器。更要命的是，当天風還特別大。火種隨着風飄到其他樓，那些樓外面也都是竹棚架和防護網，於是就像多米諾骨牌一樣，一棟接一棟的燒起來。消防那邊說，因為風勢的關係，起火的竹棚碎屑飄到其他大廈，導致火勢蔓延到整個屋苑7座大廈。現場溫度極高，消防員進去滅火的時候都遇到高溫，有些樓層根本上不去。說到這裡，真的要說說那個殉職的消防員。37歲，姓何，入職9年了。他在地面救援的時候失联，後來被找到的時候已經嚴重燒傷，昏迷不醒，送到醫院搶救後還是不治。穿着那種黃色的消防抗火衣，全身燻黑。消防處長崔恩健親自趕到醫院，真的很讓人難過。除了他，還有一個消防員熱衰竭，一個消防總隊目左腳受傷。這些消防員真的是拼了命在救人。現場的情況有多混亂呢？很多居民根本來不及反應。有人說聽到火警鐘響，聞到煙味才知道出事了，趕緊逃生。也有人說根本沒聽到火警警報，是接到親戚電話才知道着火了，只能在濃煙裡摸黑逃命。更慘的是，有些人被困在單位裡打電話求救。消防那邊接到好多求助電話，說有人出不來。警方還設立了失蹤登記處，讓家屬去登記，注明已其人亦請登記。你想想，連登記都要這樣說，說明他們也不確定還有多少人被困。從技術層面來講，這次火災暴露出來的問題真的挺多的。首先就是竹棚架的防火問題。按照香港的規定，棚架面上必須裝置具有阻燃特性的保護幕，而且要符合認可標準。但現在就是不知道這次用的保護網到底合不合規。香港工業權益會已經表態了，要求相關部門盡快查明事故原因，如果有人違規，必須嚴肅處理。其實香港這幾年關於竹棚架的爭議一直挺大的。從2018年開始，竹棚事故已經造成23人死亡。去年還有過好幾次類似的意外，包括今年10月中環華聚大廈那次，也是棚架起火，升到3級火警，有人受傷。所以香港政府今年其實已經在修改相關的安全守則了。竹棚架這個東西在香港是有歷史淵源的，它輕便靈活，成本低，而且香港地方小，倉儲貴，竹子用完可以直接丟掉，不像鋼管那樣需要找地方存放。
加上香港潮濕的氣候，鋼管容易生鏽，保養麻煩，所以竹棚架在香港建築業一直佔主導地位，甚至已經成為香港的一個文化符號了，被列為非物質文化遺產。但問題是，竹棚架也有它的劣勢。首先是標準化問題，天然竹材的參數差異很大，不像工業化的鋼材那樣規格統一。其次就是防火，竹子易燃，一旦着火就很難控制。第三是工匠老齡化，現在會搭竹棚的師傅越來越少，年輕人不願意入這行，工資不高，又要日曬雨淋。所以香港政府今年其實已經開始推動金屬腳手架了。發展局3月份宣布，公共工程中要求至少 50% 的項目使用鋼架。雖然沒有明令禁止竹棚，但這個政策被視為竹棚退出公營建設的開端。但你要知道，這個轉變其實挺有爭議的。一方面，鋼架確實更安全、更標準化；另一方面，竹棚是香港的傳統工藝，有文化價值。而且在某些場景下，比如小規模的短期維修工程，竹棚的靈活性和成本優勢還是很明顯的。現在大家討論的焦點其實就是幾個方面：第一，到底是竹棚架本身的問題，還是施工管理的問題？如果保護網用的是合規的阻燃材料，會不會情況好一點？第二，香港這種高密度的舊樓區，外牆維修的時候怎麼保證安全？你想想，8棟樓同時搭棚架，一着火就全都遭殃。第三，竹棚架這個傳統工藝的未來到底怎麼辦？完全禁掉可惜，但安全問題又確實存在。還有一個值得關注的點，就是這次火災的影響範圍。鴻福苑涉及1900多戶居民，7棟樓受影響，很多人今晚都回不了家。政府開放了好幾個社區會堂作為臨時庇護中心，還派了旅遊巴士疏散居民。交通方面，大埔公路、吐露港公路一大片區域都封路了，巴士線路全部改道，整個大埔區的交通都受到影響。這次事件也引起了國際關注。BBC、紐約時報這些外媒都報道了，而且特別關注竹棚易燃的問題。紐約時報提到，香港使用竹製棚架跟很多大城市使用金屬架不同，但竹子易燃。BBC 也說，竹棚雖然輕巧搭建、快速且堅固，但確實存在火災隱患。從影響範圍來看，這次火災不僅是人命的損失，對整個香港建築業的規範、對舊樓維修的安全標準、對竹棚架這個傳統工藝的未來，都會產生深遠的影響。香港政府肯定會成立獨立調查委員會，查清起火原因，追究責任，提出改善措施。但說實話，這個代價真的太大了。最後說一句，這次火災真的讓人心痛，13條人命，15個人受傷，1個消防員殉職。這些數字背後是一個個家庭的破碎。希望傷者能早日康復，也希望香港能從這次慘痛的教訓中，真正找到傳統與安全之間的平衡點，別再讓類似的悲劇重演。